伸出發嗎？流過了吧？忘記了嗎？窗紗邊餐台的配搭，曾經種花。誰從屏幕裏看從前，而誰停下傾我們時，猶如是18歲的青年很台。誰人願伴你到成年，停留進俗世裏發triển，橫浪被伴你旅行如途中間。方可親吻我，喜歡這充滿俘虜我，而你牽我。當天的街巷中碰過，吹起的煙圈中說過，心中這一位仍像少年的愛火，可燒傷。重新出發嗎？更渴望未來，遺忘這少年懂愛嗎？彷彿不夠，成長會進化嗎？也信念自由，我愛這少年諷刺嗎？這這